那我先打一个啊。死了，死了，小伙伴们，升级了是吧？先别打他啊，加攻击力，揍他揍他！我看一下啊，左键25000，他还能拆肉啊！这个恐龙几乎没有什么毛病。哎、我去，他能打 boss 不？我太狠了，这个全加攻击力呗，防御力还用不用加了？哎呦我去，能行不？我全干死了，我打他去了啊！我看看啊，一下34000，两下往哪儿跑？哎呦我去的，又升级了，加攻击力吧。我怎么感觉他打架还是不厉害呢？连长三级还得打架呀、啊，小伙伴们。那我再去溜达去了啊！你们得告诉我啊，回赶快跑是吧 ？C 字和 D 字开头的别打，躲开！嚣张坏了，啃死我！最主要是我特别喜欢他在哪儿，他能拆肉，看到没？不用我下去，下去多危险呢！还有谁？我啃死你们！我哎呀，镰刀龙，64级的，我能干过他不？我干他干他呢！上上上，揍他揍他！死了，直接！你几个啥意思啊？咬碎你们得了！哇，镰刀龙一下就给干死了！咬死你，咬死你！那个我看厉害不？我欺负点不厉害的，92级，我揍他干啥？没有什么冒烟的啥的吧？没有吧？我去，这个我能干过他吧？行不行？我去！哎呀，我死了！我去！哎呀，我完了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完了，死了！哎呀，我去了！这个跟刚才那个不一样吗？他没爆炸呀，刚才呀！啊哈！我去的，2天好日子吃2天好饱饭啊！我去的，他在92级啊，怎么能给他干死呢？哎呀，白瞎了吗？这不是啊？啊哈！刚送给空气的，我的猪，我的猪，不是、啊，怎么能给他干死呢？啊！我去，乐极生悲了，我咋能干死呢？没有眩晕值就是 boss 啊！你们不说那样你能打吗？我的猪，我的猪！哎呀，我去，草率了。